家等我哈。你是安怎安尼低调调啦？我讲我来，你硬要来？我做的好菜，亲自送回家。以前叫你送，你拢无要送。我要来看啊，伊伫倒一间教室啊，坐伫倒一个位啊。哼，你搁真好找理由哦。嘿，第三小学也毋是台湾大学啊，搁惊找无哟。啊哦，你喊啰嗦。婆婆，婆婆，哎，婆婆，婆婆，婆婆，你是安怎啊？是毋是爸爸便当送了伤晚？是不是小朋友欺负你啊？啊？是毋是你袂记炸物件，啊叫老师骂？到底什么代志？甲妈妈讲哦。我无读册啊！佩佩啊，你甲爸爸讲，到底是什么代志啊？无爱读册，无要紧啊。若是有同学甲你欺负，妈妈去找伊算账吼。唔是啦，无人甲我欺负。安尼是安怎？你讲啊。因足济，就这什么？足济人，学校当然是足济人啊。因足济人笑我烂喙齿。连你嘛笑我。小朋友烂喙齿，足济啊！你的喙齿吼烂头前无要紧啦，因小朋友烂后壁，是东西唔会咬夹啦。嘿，错，你这是哦，你阿气呀？较输讲哦，若烂去哦，会发新喙齿啦，哈，新喙齿若发出来吼，你要定定洗喙齿，啊，爱好好啊，甲保护啦，安尼伊就真水啊哦。嘿，因即马吼，骂你是烂喙齿吼，将来无的确吼，你会用个当选迄个米奇小姐哦。阿姊，因欺负我，骂我烂喙齿。哼，我就不爱做什么米奇小姐嘞。佩佩伫遮，应该过了足快乐的。我来去压了啊！老谢是。王太太。你哪会突然走来哈？小琪，佩佩的妈妈来啊啦！王太太啊，是你哦！哎呦，我和巴豆是头前迄个王太太。哎呀，伊旧年吼，甲我借一张邮票，到即摆拢还袂还我咧。哎呦，你好啊啦！一张邮票才2块银尔，你念一年啊，看到人你就念。人王太太哦，是要来看佩佩啦。佩佩哦，伫厝内底啦。王太太，我有话甲你讲。是咧吼，王太太，我是惊佩佩听到啦。佩佩安怎？因为同学哦，叫伊烂喙齿。哦，
其实嘛无啥物啦，可能伊就好啊啦。佩佩伊真巧，就是无爱讲话。我想，甲伊的烂喙齿有关系。哎呦，这囡仔人吼，都是爱人家保啦。这保吼我上熬啦。我拄则有甲伊讲哦，另仔去落去哦，会阁发新喙齿呀。将来阁会用当选美齿小姐，伊拢做认真咧听哦。查某囡仔啦，当然爱水呀。我就烦恼伊惹恁受气。哎呀，伊真乖呢。错，伊真乖啦，伊足贤处理代志哦。我去买菜吼，伊阁会替我记账呢。嘿，阁会晓斗相共哦。伊还阁会管家事咯，随时管电话。啊，户口号证，伊阁会替人摕身份证，也阁有户口名簿，也阁有囡仔。哎呦，手机，你讲伤济啊啦，做烦的啦，我要来去压了啊啦。王太太，咱入去看培培啊，培培。佩佩，妈，佩佩，有想妈无？想，我就想妈，妈。佩佩，你已经读册啊？恁爸爸妈妈讲你足乖的，真是的哦。也佫讲你画图画了足好的。你要甲你画的图，互妈妈看无？妈叫你回来看你，你现在不爱甲你的图互妈妈看？我惊妈妈会笑我嘛。妈还唔是别人啊，你甲妈妈当作人客啊？你以前唔是安尼，会记你读幼稚园中班的时阵，每一届放学转来，拢足着急向爸爸妈妈报告你的成绩。爸爸。转来啊！爸爸，你看我功课。哦好。爸爸，你看我有2个假象哦，画图嘛是假象。袂歹哦，真好，爸爸有奖品哦。阿明，你的奖品发伤济啊啦！囡仔读册是家己的代志，成绩好是应该啊。知影用功就应该奖励啊。假使伊的功课若无好，伊根本就唔敢摕出来互咱看。迄阵啊，你才会烦恼哦。爸爸讲的话，你敢还阁会记哩？以后读册爱用功，转来啊，主动爱做功课，甲成绩单摕互新爸爸、新妈妈看。
佩佩，你会晓弹无？你足幸福的，新爸爸、新妈妈足介意你，佮家己买一个遮尔可爱的小钢琴。妈妈，你莫走，你留落来，教我弹钢琴，好无？妈妈还有重要代志要返去台北，过2站啊，妈才来教你，好无？一定哦。将思念轻轻放，将思念轻轻放，温暖的阳光满心房。星星一眨眼，人间数十寒暑，转眼。你差不多诶，人起来啊，紧去问伊食什么物啊？是你哦，嘿，皮小姐，最久无看到啊？你该倒咧卖面啊？唔是啦，这是阮师傅的店啦，我来遮斗3工啦。哦，你师傅真少年嘛？什么啊？哦，你混唔对啊啦，伊唔是我的师傅啦，伊叫做伊丽莎白阿琴啦，伊嘛是来斗3工的。是嘞。阮头家你有伫的，阮少爷哦，即马每工哦拢伫咧顾车行呢。冠台。啊？恁两个册啊哦？你差不多诶。啊？伊是来食面的，还是来找你的啊？伊当然是来找我的啊。你去外口上好啦，我足无民主的。是嘞啦，伊丽莎白阿琴，我是来食面的，食完我就走。妈，话是你讲的呢。你答应数千，开学以后搬来咱兜住，你讲要甲后壁间房间整理一下，佮订油漆。即摆拢已经开学啊，你讲查某囡仔住伫咱兜真无方便，后壁囤的物件无所在放。我记得数千，我边仔甲讲啊。安怎讲拢会用的啊？你的口才毋是足好的。安尼我真无面子呢，人平阿白平阿姆对我拢真好啊，因会安怎批评我？首先讲哦，因三个同学啊，做伙说一间公寓啦。有骨气。佮讲哦，伊对赵敏的印象袂歹，都是志在因迄老母袂调啦。我嘛是安尼想。老的啊，你想看觅，迄天哦，赵敏因妈妈讲迄什么话啊？阮赵敏是孤囝，一天嘛无离开过我。自细汉哦，成歹去啊，读书哦嘛无好好读啦。领导的数千，功课好，人又搁生做水。阮赵敏哦，实在配袂起数千啦。搁再讲，因少年人嘛无啥物顾虑啊。万一因两个人做出啥物见笑代，到时阵我是袂负责哦。吃亏的是恁查某囝哦，希望吼因较早分手较好啦。是啊，我听了嘛，介袂爽快的。你搁 Q 我，要送伊出去咧，我真想要甲伊赶出去。无怪数天之后注册时拢无爱插我，原来是你走咱两兜去哦。我啥怎袂用去啊？小敏啊，你即马长伫咧读书呢，逐工甲查某囡仔黏做伙。等你毕业，你爱交什么女朋友就交什么女朋友，我绝对不会管你。你是甲骗数天因爸爸妈妈讲这话哦？我袂记咧。好，我无话讲，谁叫你是阮妈？喂，我是赵敏。对，你是倒位啊？啊，你唔转来创啥？车行无人？什么？你倒位啊？好，我随去哈。你要去倒位啊？上课啊。甲我骗？是你家己逼我骗你的啊？
要去，我先来等你。哎呦，少爷啊，你哪到即马才来啊？我会找所在停车啊。我甲你讲哦，你爱较细腻的，我去来遮等你哦，真无简单呢。啊，嘿，假使平小姐若发脾气哦，你爱忍耐啦。这你放心啦，我从细汉就啉的惯势啊。裴小姐啊，裴小姐啊，恁妈欺人太甚，士可杀不可辱。对，多谢你的关心。平素谦，对，免找啊啦。啊？是安怎？伊已经走啊。叫你较紧的，你偏偏来车驶遐慢啊，比我还佫较无路用。但即摆好啊，对，你给我等啊！害我甲人客冤家，你走来这面才较水姑娘咧约会。我是你了。行啦，去找恁财富啦，行啦。行。哎呦，行啦。你是？莫搁吵！你讲啊，嘴甲全破，拢袂当算是理由。七少年八少年，唔好好做事，一讲敢无遮有诶无诶。我甲面搭交互恁，敢要靠会上？头家，我足负责任的呢。一工哦卖偌济面，收偌济钱，我拢算甲清清楚楚的。你若唔相信哦，你会当来查销啊。师傅啊，我无咧收钱，也毋过比伊较清楚啦。啊，你是安怎要得罪人客啊？我哪有得罪啊？是你先甲人冤家呢。有够烦的啦！走走走！阿 K 嘛，哈？你若想要做，就好好做，等一点的啦。若无就等于食家己无要紧啦。头家，你讲话拢为你的徒弟，无公平。伊嘛共款。对啊，等于车行，以后莫搁来啊。啊？我你去往是头路啊！嘿嘿嘿嘿，38。阿 K 嘛，搁菜只创啥？哦，头家，你拄则摆的，迄是啥物神啊？啊，哪会遮神秘，甲伊规个箱仔来哈？莫搞话啦，紧走。头家，你较早是毋是有做过当机哈？走啦！哦。王先生，囡仔伫要开学啦，本来想要加寄一寡钱，互囡仔做学费，毋过最近生意无啥好，手头较无方便。多谢哈。5000块汇票，表示敬意。爸，这是我的囡仔，有我后悔，你着收起来。若是有人寄汇票给我，你着留起来家己用。回你以后，我嘛用袂着什么钱啊。我也是替你捡起来的。无要紧，
即马寄钱互我，就干那这位善心人士，为当向恁尽这份孝心，并无辜负人的这番好意啊！佮真正有寄汇票来哦，嘛毋知影秋霞即马伫什么所在，我要安怎甲伊讲呢？祈祷的人儿啊，许一个全新的愿望。星星一眨眼，人间数十寒暑，转眼。妈妈，这是我的学校。佩佩，带我去你的教室看卖一下好无？好。今仔日是礼拜日，学校拢无人，哦，就是头前一间，你坐倒位？伫迄边。妈这2天陪你，有欢喜无？欢喜。妈甲你讲的话，你拢会记哩无？那有个啊？妈毋是甲你讲过，只有牛才会咧，伊敢若会晓呱呱呱的叫，猫仔咧，伊就会喵喵喵，狗啊，伊就是汪汪汪的乱叫。咱人会晓讲话，讲话就是爱互别人了解你，人知影你心内伫咧想啥，知影你的心事，才会当甲你做朋友啊。妈生气哦。妈妈，你讲的话我拢会记哩啊。讲互妈听。爱甲遮的小朋友耍，爱学写批，写互姐姐、东东、弯弯、冰冰，爱会记你阿公的名，到有爱会记你爸爸死去迄一天，去家念香，爱听这边的爸爸妈妈的话。对，你记了足清楚的，我会放心走啊。妈妈，你莫走了。这是不得已的，妈一定爱走。妈走了后，你要注意身体，家己学会晓照顾家己，才会爸爸妈妈对你愈好。你就要表现甲搁较乖，安尼人才会搁较介意你。我知影。你知影？我叫因爸爸妈妈的时阵，我是想到妈妈才叫出来的。妈，你莫艰苦我了。
拍耍。嘿，拍耍。哦，足热的，这个天气哦，敢若烘炉共款啊。哦，花你替我好啊。花拍一工嘛就热的呀。对，这都做慈悲为怀，天生万物拢有生命，坚强的哦，就要爱护弱者。嗯，哦，热死啊！嗯，秀秀来以后吼，厝内底吼就是无共款。爹哋啊，这杯茶是你甲我泡的啊？无啊，也是烧的呢，一定是秀秀头拄泡的。秀秀实在真乖。女员工，哎，天气热，啉一碗绿豆汤会用退火哦。多谢啊。女阿妈，你较惊烧，我特别加几块冰糕哦。哦，好，袂伤甜呢。女阿妈，我看报纸写讲，老大人不用食伤甜的物件。哎，对，秀秀讲了对，伤甜哦容易着糖尿病。你想的足周到的。以前我一直想要接一个查某囡仔转来，我唔知影要安怎照顾你，想袂到哦。想袂到的还佫真济，你看，大千先生去北岛，你挂几宝嘛找无所在，即摆秀秀挂伫遐，敢毋是真好？足好看的。爹哋啊，你迄寡朋友毋是送你足济话，你拢家己摕出来，互秀秀挂起哩。有诶，你也无一定介意啊。只有乌死的100字，我毋敢摕出来啊。啊，乌死！阿公，阮在学校读过袂少的文章呢。对啊，伊是咱中国的大文学家。爹哋啊，我哪从来毋捌听你讲你熟悉伊啊？哎呀，迄是足侪年前的代志啊。伊捌讲过，家中无字画，必是俗人家；家中侪字画，也是俗人家。所以讲哦，毋免搁挂啦。来，金兄，酒逢知己千杯少。来，我先敬你，那先打为敬。这叫做金雕有酒，金雕醉，人生难得几回醉。过一岁。来，咱今仔日吼来一个不醉不归，好打。哎呀，这什么傲气嘛？这哈，敢若啉酒就啉10几分钟。我想吼，这个编剧哦，一定是周空的啦。伊若无，就是啉酒醉写的。有诶，哎有诶。哎，老太太，你转来啊？麻烦你半工甲我送五斤米、1罐豆油、1包盐、1罐醋，还有麻油。啊，你算看卖偌济钱？有闲才算啦。多谢。啊，对啦，阿囡仔咧？伫朋友因兜。哦。奇怪，顶抓带2个转来，这抓一个都无带转来。金妹，金妹啊，我有一首诗要念啦。酒为渡空，做湍流，冷河万事解千愁，成败利害皆因酒，当兵酒醉岳阳楼。哎呀，这场戏若搬煞吼，我一定会张死的啦！
这一杯接一杯啉吼，啉30几杯呢，这不是剩饭要共创治啊？你的，秋霞，你哪来啦？我袂放心婉婉甲秀秀来看因入学到尾。秋霞，你面色无好呢。前几工伫外口走了，足忝的，住落来休几工啊，无抵抗也较好。大落来。我无想要转去部队啊。你，我转来住，敢会用钱？会用会用当然会用啊！你先休者，我出来者吼。秋霞，我来买淡薄物件，咱倒来煮面食啊。我感觉你的今仔日有淡薄怪怪，是毋是这间厝？歹啊啦，唔知秋霞敢有看到？哎呀，那才十头啦！若有人来问，我就讲甩出去安尼就好啊。喂，什么代志啊？你敢看到秋霞？有啊，伊叫我甲你讲吼，伊去看圆圆啦。哦，伊若转来，你甲讲哦，我要来录影。伊去倒去看圆圆啦？如意大楼啦。歹势，我要找周小姐。看圆圆哦。是。即马厝内也无人，你入来坐一下。圆圆哦要下课啦。多谢。将思念轻轻放，将思念轻轻放，温暖的阳光满心房。星星一眨眼，人间数十寒暑，转眼。表嫂，丽姐，有人伫个无？啥啊？请问恁遮是毋是有厝要洗人啊？原来秋霞是倒来洗厝，你阁甲我骗讲这厝是伊的。你敢是厝主？哎呦，你即摆问的敢毋是废话？歹势，我敢会当看厝啊？会当啊。这个房间吼已经洗互一个姓李的啦。啊，即摆啊，敢若剩这个房间，啊，阁有这个房间。啊，客厅哦，甲浴间哦是公家用的啦。啊，厨房哦你专用。啊，你敢要看者？这边，你看安怎？厝内敢有囡仔？有2个，啊，有拍牌无？无拍牌。啊，真好，阮厝边隔壁上惊塔。请问一个月偌济钱？押金偌济？哦，是安尼啦。我即马吼调去南部上班，啊，所以哦，这间厝嘛空出来啊。啊，迄边哦也需要装潢，我希望吼押金较悬的，租金较少无要紧啦。押金吼早晚拢会害恁嘛。啊，租金吼一个月3000就好啊啦。哦，安尼会用钱？押金呢？押金哦，我希望5万啦。伤济啊啦。啊，无4万就好。啊，毋过吼租金莫先付半年啦。好啦，那安尼咱就来签约啦。我还有代志，甲朋友约好啊啦，无时间呢。啊，你过时啊？我是朱。哦，朱太太是毋？啊，无安尼啦，下暗6点吼，咱伫个火车头大门口遐见面啦。我会找2份合约，啊，就麻烦你哦，载囡仔还有现金来，咱伫个铁路餐厅甲约签的，我就甲厝的锁匙哦交互你，啊，你随时会当搬入来。
我就坐火车落去南部啦。哦，好，安尼就暗时见。朱太太，你做你放心啦，我会交代你先是啦。啊，水电吼，恁两个公家啦。多谢。哎，顺行啊，朱太太，多谢你哦。哎呀，这人若好运哦，什么货都挡袂掉啦，钱就咁要开完啦。财神爷佫真照顾我。妈，你来偌久啊？无偌久，婉婉，你下拍好无？好啊。学费遐尼贵，是安怎要读书哩呗？阿姨互我去的，我哪会知啦？这毋是妈送互你的，是啊，恁来挂去学校啦。我看阿姨有时阵嘛有挂破的啊。阿姨是大人，你是囡仔，囡仔袂用挂，摕落来。啊，毋过挂的真水呢。你搁遐尔啊少岁，还搁伫咧读册，遐尼水要创啥？阮同学嘛有挂啊，因挂的链啊比我的搁较粗，有的破链搁有挂珍珠玉啊，真水呢。婉婉，莫甲人比这，读册的囡仔，要比就比功课，比品德分数。阿姨拢无安尼讲，妈袂用讲理性，当然会用的啊，我的话你不爱听是？我会听啦。看你遐尔无欢喜，妈，我搁有遮多功课要写。奶奶你去写功课，妈伫遮等就阿姨，有足侪话想要甲伊讲。环境敢真是会用改变一个人，搁安尼落去，婉婉伊真是毋是我的囡仔。我有一个感觉，彬彬永远是王太太的囡仔，是毋是你甲伊讲话听出来？有淡薄啊。王太太伊安怎讲？伊无讲，啊，毋过伊袂放心彬彬。婉婉，每一个做老母的拢同款。咱兜敢有共款？咱兜对我甲彬彬，阮的妈妈是阿嫂。妈，我还阁有话要讲。你无认为我是你妈，你就莫甲我讲啊！这件代志一定爱你来做决定。什么代志一定要我决定？和阿嫂甲因翁去山顶过过节远。那呢，彬彬是要安怎？我讲了无毋对哈，一个是彬彬的阿嬷，一个是彬彬的妈妈。恁拢无法度承担照顾彬彬的责任心，恁一定要甲彬彬甲阿嫂牵做伙心。阮毋是不爱照顾彬彬，这是惯势啊！是关系会当培养的啊。婉婉，对明仔载开始，我会全力带彬彬，你无一定爱甲阿桑赶走啊。阿嫂若伫个，恁就会有依赖。也毋过，阿桑伫咱兜已经真重要啊。爸妈食伊做的菜，已经食一世人啊。假使换一个人煮，会无合因的胃口的。煮这几项菜，敢有遮尔啊困难？你嘛会当学啊。阿嫂带囡仔迄套，我看袂惯势，爸嘛看袂惯势。好，范完，妈答应你，以后叫阿桑莫阁管彬彬的代志，伊的工作都是买菜、煮饭，安尼敢会用的？这种做法上侪当3工，咱会用试看卖啊。今仔日就是我甲妈带彬彬出去耍的，阮家己足侪代志的哦。假使你即摆问伊姓啥，厝内有啥物人，啊，阁有伊即摆几岁啊，伊拢会甲你讲哦。哎呦，阿嬷，阿公下班啦。哦，对，阿公下班啦。
平平逐日拢伫门口口等阿公下班，阿公足欢喜的哦。小娥啊，麻烦你甲我走一撮高雄，去阮兜，甲阮阿姊对过我早顿的衫摕转来。哦好，玉玲啊，替恁爸捧一寡水果来。好，来啊，老爷哦，一世人的老习惯，下班顿来休困一下，都爱先食水果。来来，来来。袂用咧用手，彬彬，我问你话，你回答互阿公听好无？哈，你叫什么名？叫 BB，几岁啊？才3岁。哎呦，BB 足乖的呢。阿妈，我要食西瓜。好好好，也不过你要先回答阿嬷的话，阿嬷才互你食西瓜。喂，哎呦，你著先好食啦。袂用的，一定要先回答我。彬彬，难道阁有啥物人啊？我唔知啊。哎，彬彬，你甲妈讲，你姓啥？我唔讲，我要食西瓜。恁好食啦，伊若食了吼，你免问一下，伊一定会讲的啦。袂用的，安尼以后要安怎管教？彬彬，你姓啥？ 1、2、3，我姓叶，叫什么名？我叫 BB，几岁？我3岁。咱兜有啥物人？阿公、阿嬷、妈妈、爸爸。好，彬彬真乖，你会当食西瓜啊？叫小阿嫂。婉婉，你讲，你阁要叫阿桑走无？祈祷的人儿啊，属于一个全新的愿望。星星一眨眼，人间数十寒暑，转眼。囡仔还是爱管，若是唔管，唔知影以后会变做什么款。我嘛咧想啦，你的，你介意婉婉，如果住伫个台北，你敢有定定去甲伊看？谁人讲我无定伊甲看？我有一摆要伊甲看吼，伊讲伊要缀周小姐出去应酬，硬甲我赶转来呢。哼！对啦，还有一摆吼，我买一点仔文具要送去互伊啦，伊甲因兜遐高级文具摕来甲我比啦。当时吼比甲我足无面子的啊，你知无？你着甲囡仔计较这，所以袂去啊。哎，老实讲啦，最近我的戏吼嘛接了比较较多，时间嘛较无闲啊。我上烦恼的都是婉婉，你敢有甲周爱娜小讲者啊？我等到9点外，周小姐还袂转来，我只好家己转来。我明仔载无通过啦，我都陪你来看婉婉，你先去困啦，吼。你，我想要甲阮爸接来遮住。好啊，我嘛定无伫咧厝诶，伊老大人来陪你嘛好啦，较免吼，伊伫布地想你，你伫台北思念伊，两边拢咧想啊。我倒若要讲，秋夏，你是有听到无？这个麻烦哦，拢是恁掠出来的啦。你若是无伫啊，阮是足清静的。恁爸爸嘛真足啰嗦，哼！啊，即马好啊，
恁爸爸吼较袂着来甲我管，我哪遮歹命啦！我看只要打官伊一工无死，我就无法度出头啊啦！我唔惊犯什么忌讳，我敢若惊我一个人孤孤单单。你走你的，是安怎要将恁爸爸嘛给带走？这所有的厝边隔壁，搁叫是我袂当用阮恁爸爸。哎呀，你叫我以后要怎做人啊？秋霞，秋霞，秋霞，我陪你吼来酒家看弯弯啦。好，我随来。多谢。多谢。你一个创啥？你是李先生吼？是啊。以后请指教，咱拢是厝边啊。等下。但我即摆还未了解讲这到底是安怎。迄两间房间我已经算落来啊，付押金4万，厝税是18000，拢总交互厝主58000啦。什么代志？我姓朱。我插你咧算啥？秋霞，伊讲吼，甲你两间房间拢踅落来，这敢毋是要笑破人的嘴啊？朱太太，你甲什么人说？钱付互什么人啊？甲厝主李金毛说的，钱就是付互伊的啊。当这些趣味啊！正是嘞，我摕合约互你看。你甲阿明是这么多年的好朋友，你无希望我住伫这，你用坦白讲啊，你无需要甲我变花样。我即马整理物件，马上就走。这代志咧变到安尼啦！阿明，天地这么大，竟然无我用心之处。秀秀，你回去甲阿公阿嬷讲，明仔礼拜六下晡，我去恁兜看卖一下。好啊。我要去，我一定要去。我若无去，我就靠一世人都看无着秀秀我。寂寞的晚上，海风作伴，心飘向远方，一人的模样，想飞到他身旁，乘着风的翅膀，心情像空洞的月亮。黎明的笛声响，划破这寂静的晚上。祈祷的人儿啊，许一个全新的愿望，将思念轻